好，来看到台北市中山北路有一栋商业大楼在昨天下午发生了气爆意外，有一名工人在装修中央空调的时候，疑似是因为操作不慎引燃了火花，引爆了在一旁的高压钢瓶，造成气爆。而这名工人全身有30%的烧伤，浑身是血的搭电梯下楼向管理员求救。电梯门一打开，一名工人浑身是血走进电梯，右手的血还不断滴在地板上，全身都沾满了灰尘，不断照着镜子看看自己脸上的伤势。终于电梯抵达一楼，受伤的工人一走出电梯就跌坐在地，管理员赶紧报警送医。坐电梯下来嘛，就满身是血啊，这样子就按电梯下来的了。警报响，我们就自动打电话了嘛。对啊。气爆现场一片凌乱，工作用的梯子和冷气隔板全被震倒，地上还有几只高压钢瓶，就连门口逃生出口的指示灯以及墙上厚重的瓷砖也被震落，可见当时气爆的威力有多大。可能他操作不当，可能有火花产生引爆。消防局火调科人员在现场仔细勘查，初步怀疑是因为装修中央空调冷气的时候不慎引燃火花，才会导致气爆。受�伤的37岁工人全身10%的二度灼伤，好在送医之后没有生命危险。